原来朱媛媛当初隐瞒病情，拍完了《小城大事》，拍摄这部剧时，朱媛媛就常在对戏间隙眼唇轻咳。当时众人只当是片场环境干燥引发不适，她也笑着以小毛病轻描淡写带过。可就在杀青仅16天后，朱媛媛因病离世的消息传来，她藏了5年的抗癌秘密才公之于众。镜头前饰演高雪梅的她，镜头后全靠止痛药硬撑每一场戏。拍摄间隙多次瞒着剧组往返医院和片场。而这部她和赵丽颖、黄晓明合作的电视剧，成为了她最后的一作。如今《小城大事》即将开播，片头名字旁的黑框刺痛人心，尤其是她的丈夫辛柏青。自从他去世后，仿佛被困在了思念里。半年内2次前往辽宁大孤山祈福祭拜，那满脸悲痛的模样，任谁看了都忍不住泪流。朱媛媛对表演的赤诚与坚守，连同辛柏青跨越生死的思念，都成了荧幕外最感人的遗憾。